A，你们里面几个人呢？6个。还是我去打去11赚钱？回走了。哪有人走？我们本来就6个啊。我们早上有一个修冰箱的，修到现在。谁啊？谁修冰箱啊？ PK 好惨哦！ PK 说他房子是租的，然后还帮房东修冰箱。他说他自己会修，然后叫房东付费给他，那他还要自己开收据。通常那个不是报价财富。为什么演绎胡子阿牛他们在同一个那个啊？同一个户口里面啊？他们那一队拉闸了。阿牛应该是休息了。是脚处。偶尔有这个冰封啊。那我交几对吧？10。我刚不是交组队吗？还是你们没有？什么？对啊。他刚才不是说他要去打 HC？ 应该快集血了。不要跟你们讲话啊！跟你们讲话。我觉得他还没睡醒。哦，很怕肥。我这个拉你了，我有心。没看到腰，没有看到拉我？哎呦，按错。啊，对，卡了。那你打个字。不用，我处理 bug。好了，你们再邀我一次看看，应该可以。有腰吗？有了。他是要回来跟喵嘟嘟拿回他的8盾了。没错。你怎么没有先问的是6。然后，喵嘟嘟8盾可以吗？你怎么没有先问喷掉了吗？问什么？问喷掉了吗？不会啊，喷掉我一上线你们就跟我说喷掉了。来，我来了。你再给我拿吧。19000，什么鬼？我的天动图怎么还在身上啊？我们还没回去过。右心小黄豆。啊？右心小黄豆出了。他故意错开的。喵嘟嘟，醒醒，喵嘟嘟！操！喵嘟嘟！啊！跟我前面那个消失了。走了，我们只管走。那是喵嘟嘟的日常，不是他消失。他这样到底哪时他才能练奶啊？
没事啊，我喵嘟嘟有钱，我那边书卖你，然后你直接吃书吃到700。这不是重点，不是拿不拿得了的问题，重点是他这样的随时的日常，谁会让他这样子？没事，重点没事。现在 MO 都有一点被白胡子嫌弃了，一天到晚煮饭。嗯，没办法，我试多。我喵喵是要做。小哥，挂了。女人惯性感，女人惯性感。这个不打了吧？不打，走了走去吃箱子，箱子吃了去2层看一下。哎，猫猫帮我选来嘛？怎么这么多能打断呢？去2层箱子。那怎样？谢谢。你不是跟我运过一次吗？那你那些对动物反正都不运白痴。没地方可以跑。那这边啊，隔壁旁边那个道有，好的，断，隔壁那个道有怪啊，我不敢往那跑，只好让他冲撞。走了。局点是谁啊？要不是我。啊，拉线了！我他妈刚刚 A 了一下，贱的。这不显而易见吗？你的乌鸦拳还没放出来，怪就都死光了。470821，你先走啊，不打。好。他们那个资讯从头到尾都没有给完整。都没有在固栏里面。我真的觉得有时候那个话看一看就好。我刚才趁机跟 fucking 夫妻讲，你有看屁股，不要看到人家到手了，下面有箱子吗？赶快冲！你看今天如果相信那个人跑到 S 角去看，我们不是就毁了？人又出现在我们脸上。嗯。
我要不认真输出了，我要吃午餐了。现在吃午餐对啊，真好。阿忠，你忘记了？你吃饱饭之后上线之后，白胡子一直叫你干嘛？都不给我时间吃午餐。啊？说什么？没听到？说什么？没听到？我在拉怪又在计时间，你叫我看。哦，7.0动包，哦，冰崩又拉到了。我的没有没有，没双。今天第一次拿到7.0的东西呢。其实如果你没有